西營盤西園永翠閣450尺2房1廳，由效果圖到完工實景100%還原。呢個單位原本係清水房狀態，牆身、地板、天花全部需要重新處理。師傅先做好水電走線，再進行牆面批盪同天花吊頂。木地板鋪設完成，基本格局已經成型。浴室、瓷磚、鋪貼同潔具安裝同步進行。客飯廳係成個設計嘅重點，深灰色大理石電視牆配 LED 燈帶，營造出現代奢華感。完工實景同效果圖幾乎一模一樣，米色 L 型梳化配黑色圓形茶几，成個空間好有格調。從廚房方向望過去，開放式設計令空間感大增。電視牆右側配抽象藝術掛畫，深棕色同金色嘅對比好有層次。銀色玻璃門衣櫃，大理石質感同現代金屬配件完美搭配。全屋用樹紋式面板統一風格，客飯廳同廚房視覺上融為一體。留意呢啲銅色拉手，每一個細節都經過精心揀選。主人房以米色同淺灰色為主調，金色吊燈作為點綴，營造寧靜舒適嘅休息空間。深灰色床頭板配白色樹紋衣櫃，靠窗設工作台，兼顧休息同辦公需要。從俯視角度可以見到，衣櫃做到頂設計，儲物空間非常充足。衣櫃上方有開放式書架，工作台面寬敞，窗邊採光一流。廚房採用耀型佈局，灰色上下櫃配不鏽鋼台面，LED燈帶照明，空間緊湊但功能齊全。實景完美，還原效果圖，洗衣機、水槽、烤箱一應俱全。LED 背光玻璃擋板好有質感。雙桶洗衣機堆疊設計，充分利用垂直空間。浴室雖然面積唔大，但乾濕分離設計加上鏡櫃照明，空間感一點都唔差。黑色石材洗手盆配白色樹紋牆面， LED 邊框鏡提供充足照明，實用同美觀兼備。玻璃淋浴間配黑色花灑龍頭，簡約利落。獨立洗衣房配整排組合衣櫃，收納能力超強。西營盤西園永翠閣450尺2房，由設計到完工，每一個角落都做到效果圖，100%還原。藝創室內設計，自設廠房，專業團隊，免費到尺報價。WhatsApp 52221129或者冚下面條 link 了解更多。